切的艰难退缩，从黑夜到黎明，不管有多难，挫折只会让我变得更加坚强。从黎明到白昼，未来就在前方，跟着那一道光，一起实现梦想，守护着我的光。还在等什么？望着前方的路，朝向你挥手，慢慢的走，默默奋斗，在光的尽头会有结果。